美国国务卿克林顿驳回了卡扎菲要求北约结束对他的军队进行空袭的个人请求，并要求这位利比亚领导人放弃权力到国外流亡。克林顿星期三在华盛顿说，卡扎菲知道他必须做什么。他重申，美国和北约要求忠实于卡扎菲的部队撤回并停火。白宫证实，奥巴马总统收到了卡扎菲的又一封来信。根据公布给媒体的这封庸长的三页纸信件，利比亚领导人要求奥巴马停止对于小部分人的不公平的战争。在反对派控制的西部城市米苏拉塔以及东部布雷加前线，亲卡扎菲的部队星期三继续用火箭弹和炮火攻打反政府作战人员。在反对派受到的挫败方面，亲卡扎菲部队三天的猛击阻碍了利比亚东部反对派控制的石油产区的产油量。